鐘聲響起歸家的信號，在他生命裏彷彿帶點唏噓。黑色肌膚給他的意義是一生奉獻，膚色鬥爭中，年月把擁有變做失去，疲倦的雙眼帶着期望，今天只有殘留的軀殼，迎接光輝歲月，風雨中抱緊自由。一生經過彷徨的掙扎，自信可改變未來，問誰又能做到？